啊，那个新来的刘立伟问一下，那个东区潮店的老板，来看那个，因为他既然是被 Q 了，啊，不用麦克风啊，问一下，玩这个游戏比较，因为毕竟等一下，毕竟是那个哦，没有，毕竟是因为它是算是顶尖，算潮流嘛，就是欧美最流行的，所以我觉得他的观点来看那个有点落后的那个符号，应该有不同的感想，这样，对不对？好，对啊，不然问问题啊。我不是很好奇那个，我好奇的是那个字体，就是广告。我只是想到怎么做出来的。我想当初太子汽车是对，然后好，你懂我意思？知道。而现在广告的做招牌好像也会做这种东西。对，那变成是说，哦，直接回答。那变成是说，太子汽车啊，大家搜寻太子汽车，最先出现的应该就是他积欠员工账款没有还，然后老板摆烂这样子。然后现在他连那个敦化什么路的敦化，就是东区的那个大楼都拍卖了。所以你进入太子汽车的网站，其实找不到太子汽车这4个字，而是 auto 什么 auto car 什么21的，就是它太子汽车这个字，我这样联想啊，或许是因为背负的恶名太多，然后他直接不用，然后他就是 Suzuki 嘛，因为他是代理商这样子，所以这个是他变成说他根本没有版权，然后也没有什么根据，他只是直截了当就是太子汽车，然后。它的造型是我最感兴趣，是说，就是因为我常会，可能像大家国小毕业纪念册都会写一些字，然后或者是国中毕业纪念册后面会写一些随缘什么那种，然后我觉得我在因为我自己会描一些 POP 的字，然后我自己很直觉的写一些字啊，都会用那样的造型，就是都会用太子汽车这样的造型，就是很直觉这样子一横一横这样够，就是立体的感觉嘛。最直觉的字都会用那样的方式做出来，所以我蛮相信说那是一个不经思考而出现的一个太子汽车的字。然后我觉得这样的不经思考是反而是它呈现的像我讲一些比较知识性，就是现代主义那个包浩斯的方式，就是包浩斯就是功能就是本身嘛，它功能跟设计是一体的，所以它没有任何那个累赘的东西，它没有花边，也没有什么衬字什么的，它整个就是字体就是功能，所以像很多那个咖啡机，它整个就是方块，然后窗户就是包浩斯的窗户一样，所以反而但是太子汽车当时造势应该不是包浩斯那个潮流所影响，而是他非常直觉的很笨的方式去做出来的这样子。对，所以这个我觉得蛮有趣的。那或许我当初看到是因为这个原因啊，但是我必须承认，或许不是这样。那对啊，对，大概这样。其实我觉得我们已经进入到这个展览里面非常重要的问题。其实刚刚跟这位朋友提到的问题，其实特别是刚刚有提到说其实是包浩斯在他们有一个 slogan， 就是有一个口号是形式追随功能。其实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状况，或者说非常有趣的问题，也就是当我们在看在新轮胎，或者说在看太子汽车的时候，我们为什么我们在什么样的意义下我们会在意它的字形长什么样子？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就是说当我们在看一个字的时候，我们什么时候会注意，或者说会在意那个字形长什么样子？我们会注意到这件事情的时候，是我们一点都不 care 那个字的本身的意义到底是什么事。就是说，如果太子汽车，我们在意的就是太子汽车到底卖的是什么车，我们怎么会在意太子汽车那4个字被割成什么样子，会不会长成什么样子？也就是说，刚刚有字所提到的，当字变成是一个符号，字变成是一个影像的时候，
那表示这个影像跟这个符号跟它所要指涉那个东西已经断开来了，对不对？那也就是这个断开来，字开始有了它自己的生命，或者说符号开始有了它自己的生命，所以我们才会在意说这个符号的字体是不是具有震撼性，是不是极简，是不是奢华，是不是极简又奢华？其实我一直不懂什么叫极简奢华，对，对，那对，好，就是在这个意义上，其实我们到了一个其实台湾艺术圈到现在都没有很深刻挖的问题，也就是到底设计跟艺术之间的关系是什么？对，就是如果说艺术不单只是问说那个艺术背后的那个作品到底具有什么样的意义，而是就像刚刚贝明讲说，会讲说你看到什么就是什么，他已经从一个深度跟表面的关系，进入到表面跟另外一个表面的 A 物件跟 B 物件之间的接近性的关系。就像说，如果说太子汽车这4个字，它是用不同字体写出来，你会不会觉得它很违和？会。你为什么会觉得它很违和？因为它在同一个表面上，对不对？如果说我们只在意它的车卖的好不好，我们看到太子汽车只在意这件事情，我们根本不会 care 太子汽车这4个字彼此之间违不违和，包括在新轮胎也是。其实我觉得今天这个作品当中有一个可能是极简奢华的代表是夜店，就是夜店那件作品，我觉得大概因为其他都接近极简嘛。那我们为了要把奢华那个，所以你又贴了一些贴纸在上面。我觉得这个大概是夜店那个作品最极简奢华，而且它可能在想象上，包括它的内容也是最极简奢华，因为其他又不是汽车，又不是轮胎，夜店可能还有其他奢华的部分我们不知道，或者说对，就是它会让我们有一种为什么永志在这里要贴上贴纸？那个贴纸的装饰性，为什么这个装饰性会让那个夜店的这种字体，本来一个感觉很怪的字体，变得好像有了一点神秘感。多了一点那个灯有一点点晕开，那个灯有一点神秘。对，这个神秘的东西到底是什么？它已经从单纯的表面跟表面之间的关系，又回到了某一种神秘的气氛里面。夜店为什么太子汽车不需要创造这种神秘的气氛？为什么夜店要创造出这种神秘的气氛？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已经从我们在谈的已经是到底为什么我们需要设计？到底设计给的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那这个问题其实在艺术圈一直没有被讨论，或者说一直没有好好的被挖掘，所以是因为我们常常会直接忽略表面的现象，直接问说，到底艺术家或是作品要告诉我们什么？可是如果他要告诉我们，就是我们看到的呢？那到底太子汽车跟在新轮胎这2件作品，它想要展现出来的这个平面到底是什么？是设计的平面。那这样的设计的平面跟拓印的作品，它在怎么样的一个平面上？为什么我们连工厂连那种看起来暂时还不需要到国外去征战，还不需要那个必须要把它的名字留在大众心目中的这些不是消费品的品牌，它都需要有一个设计师的名字。为什么那里要挂一个这种 logo？ 为什么要挂一个这种的看板？为什么全面性的连夜店、连槟榔摊都要字体经过设计，甚至是槟榔西施也要经过设计，对不对？那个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槟榔西施会变化的，对不对？你跟你旁边那一摊，如果你穿的比较逊，那其实会被笑。我不知道大家，其实因为我有问过了，对，为了搭讪我问过，对，就是其实你如果比输了，你是会被笑的，所以他们每天都要想说要在身上缝什么亮片啊，缝什么珠珠啊，对不对？要缝在哪里？要露多少？要开在哪里？纱到底要怎么样绑？这样子，他们真的是费尽心思。对，那这种所谓在表面上这种比较，其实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意义逻辑，跟我们刚刚提到的你要追求某一个物件的深层的意义是不一样的。我们现在 care 的是在意的是
装饰可以带给我们什么样视觉的效果，可以给我们什么新的震惊。我们装饰或是设计，它并没有真的要告诉你说，我跟你讲哦，这个设计物后面下面有一个很深刻的意义。我们通常你去 IKEA， 你不会问说 IKEA 到底代表了什么样伟大的历史，不会嘛？这个 IKEA 的椅子坐上去爽，然后有自己的风格就对了嘛？你会问说，这会给我自己带来什么人生的转变？不会嘛？对了，不会。为什么不会？这个就是一个跟拓印的逻辑、拓碑的逻辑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我们在这个展览当中看到的，包括太子汽车为什么，永志他在除了字形跟造型之外，还要用光影去把它打在墙面上。那墙面上的到底是字还是图？甚至我觉得另外一件作品就是照亮新世纪也非常有趣哦。当他把踩在地上的脚踏垫拉到一个正常的观看平面的时候，它是一个影像，它已经很难，就是说它挂到这个上面，然后再加上这些灯光影像效果的时候，到底它已经不是脚踏垫，除非你是蜘蛛人，对，就是它已经不是脚踏垫，或者说当你把它往回头认为它是脚踏垫的时候，你会觉得你自己很荒谬。它明明就是一个挂在墙上，跟我们家跟我的一些长辈们喜欢跟那个剪下月历的那个水果，然后裱框挂在墙上是一样的意思嘛。其实以后我就只要拿我的脚踏垫，或者说拿大家什么地上踩着，然后框起来，可能就是一个打的或是超现实的作品。对啊，当它变成是在平面上被展示出来的时候，我们就不用再去细究它原来的功能到底是什么。那这样子，其实我们就已经来到了一个设计的世界跟设计的逻辑。那设计为我们打开的这个表皮的世界，或者说表面的世界，它的那个意义的滑移，其实是依靠它的邻近关系。所以，对我们来讲，我们其实不需要去问说太子汽车，或者是在新轮胎它的逻辑是什么，对，甚至它的逃跑都是一件有意义的事情。或者说它的倒闭也是一件有意义的事情，因为支撑这样子一种设计物的生产关系，它其实是一种消费的，而不是生产的逻辑。所以当它无法被消费的时候，它就应该倒掉了。那它的符号也就变得无力的时候，它必须要被撤下来，对不对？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状况。那我的废话还是太多，这个我们还是交给贝。好。太子汽车，之前第一次看好像是在永志他家有一个小仓库，然后他也是用这样的投影做那个把那个字打在刚才那个博伟老师讲一个平面上。当然在那个仓库那个平面没有这么干净，它背后有很多杂物。然后我觉得，永志过往作品一直到现在好像都一直在去一种，我不晓得我自己认为是去一种集体记忆的乡愁吧，因为它的那个在地化，其实过去一直是可能是某种在他身上的标签这样子，但是他一直想要极力去厘清这个标签跟他之间的关系是什么，因为创作者啊，就是像我是写小说的，也会很难以去避免不从自己的土地或者是自己生活背景当中去找材料。那我觉得他一直在做这个去集体想象这个动作。那我那一次看到这个作品，第一次觉得觉得好像有点错觉的感觉，因为他打在那个墙上啊，再包含他后面有些支架，然后再对照他目前再对到我眼前看到那个太子汽车这4张椅子啊，好像椅子这样的造型，就会觉得那个字感觉好像是变成是一个我不认得的字，因为像那样子的招牌哦，在我非常小的时候，其实在路上是蛮常见的。你不管是从正面看或背后看啊，就是它在我们那个大楼的屋顶啊，挂的到处都是的时候，其实你会感觉不到它到底是想要表达是什么，你只会看到很多钢架
字它所连接或支撑起来的一个关系。那我很惊讶是说，这么久过后，永志会，因为他一直有跟我提到是说，他想要去把那个作品从那个废弃的一个工地就把它拖回来，然后可能还被那个工人威胁，类似这样。我觉得很有趣啊，就是他的那段经历跟最后作品呈现出来的效果。你要不要讲一下故事？这个讲一下，我记一下那个，因为就是因为论文有写，然后就正好有把字念出来这样子，然后就是变成是说记忆的东西要怎么去衡量嘛，然后即将拆毁的工厂，然后习惯捡拾丢弃物件或招牌的我们，依然与拆除工人接触这样子，然后工人答应我要卖12000块的拆除费用，然后姑且不论文化资本与外表阶级的差异，就是因为我虽然站在那个地方，但是我跟工人的差距其实是还蛮微妙的，然后作品的无价神圣信仰好像开始动摇，也让我必须抛开非如实不可，如实就是因为如实的东西就是这个东西就是如实的，就是比如说我们看绘画那是幻象，然后如实的东西就是这个就是如实的这样子。然后因为我常在处理符号跟图像嘛，然后我都是用投影嘛，所以太子汽车是我一个可以直接站在那边是一个有重量的东西的如实这样子。然后虽然最后作罢，然后因为那天我还跟朋友去看电影，然后一直在想这件事情。然后工人因为说隔天早上要拆掉，然后晚上突然一直忐忑不安这样子。然后当私有的记忆的珍贵性变成了艺术品，然后而且工人也知道说，他就是知道你要那个斑驳的感觉一样，连他都知道。然后与拆除大众招牌变成废铁的差距，然后原本既定的价值开始崩解。心有所爱，却变成自己考虑再三的金钱单位。理所当然的地方记忆开始悄悄偏移之后，惊觉地方记忆已经单单是一种认知，而是需要去实践造成的连结和关系。对，那这个东西就是我就是念出来，大家应该就蛮清楚的，这样大概是在。